湘江与洞庭滋养着湖湘儿女，这里的人们善用大米和黄豆烹饪出千般滋味，简单的食材浸透着朴素的生活智慧。探索发现即将播出《千城百味》第28集。中国人和这些质朴的食材打交道的历史源远流长，人们极尽巧思，用简单的原料创造美味。在盛产稻米和豆制品的湖南，这种巧思被发挥到了极致。湖南省新化县紫雀界，这里的农人们世代依田而居。这片土地流传着近2000年的自流灌溉系统，不需要水库等任何外部灌溉和水利工程，就能使数万亩梯田年年丰收。即便周边地区旱情肆虐，当地村民却很少因水而发愁。村民代代守着这方田与水的神话，延续着古老的稻作文化智慧。当地人的吃食也饱含加工稻米的巧思。甜酒的香味儿，因为它在制作的时候吧，要加一点甜酒来发酵的。我们都会带一点走的，带到外面去吃嘛，自己回去的时候放到冰箱里面，然后热。
糖和红糖，一个个舀入杯子中，放入锅中蒸熟。每天凌晨三四点，王慧珍就会像过去的30年间一样开始蒸米糕。没有人比他更清楚这条老街天光未亮时的模样。经过甜酒发酵后的米浆，蒸熟后蓬松香软，拿起一个一口咬开，满是蜂巢气眼，既耐嚼又绵软，甜中带着米发酵后淡淡的酸味儿。这个白色的杯子糕要是拿白糖做的，这个黄色的杯子糕要是拿红糖做的，紫色的杯子糕就是拿紫米，这个豆皮糕就是早上磨的鲜料，鲜料只有加点红糖水，加水拿到就有的就行了。进出来了，他家买的，他要家菜的，我们相互讲是有，这个东西是有名的。来往的居民和游客，到了王慧珍的店铺，总会每样糕点各买上一些，放在小盘子中，慢慢品尝。好吃。吃个杯子糕了。童年的味道没有没变，还是一样的，能找到童年的感觉。它有食材的甜味，还有那个红糖的甜味，吃起来口感很好的，有一种 Q 弹的味道。刚出笼的糕点最是美味，香喷喷，胖乎乎，颤巍巍，甜津津。老街的岁月也在舌尖的香甜中变得悠长起来。米在湖南有着千变万化的制作方式。汝城是湖南省五大少数民族散居县之一，世居于此的少数民族有瑶族、畲族、壮族等。伴随着炉膛里竹子的噼啪声，一锅香香的糯米出锅了，浇上浸泡了一夜的植物碱性水，雪白的糯米瞬间变成了金黄色。再次入锅蒸煮后，它还需要千锤百炼。南国的雨淅淅沥沥，时紧时慢，打在田间、地面和屋顶，敲击出令人愉悦的声响。这样的天气最适合打糍粑，因而在雨丝中飘散着糯米的清香。畲族的打糍粑是集体合作的成果，一口石臼，几根木杵，在街坊邻居的合力捶打下，糯米很快变了模样。畲族村子里打糍粑的古老风俗，传递着千年不变的色、香、味和声音。糍粑完成了，主人首先要敬给一同打糍粑的乡邻，然后才给自家人。在这个时刻，人们分享的不仅仅是劳动成果，更是一种乡情，一份温馨，一片祥和。
加两块钱牛就。在湖南衡阳，米则与卤水结合，成了衡阳人早餐离不开的卤粉。卤粉顾名思义，跟卤水有关。烫熟的粗圆粉在一勺卤水的作用下活色生香。做卤粉，卤水是关键，每家店都有自己的独门卤药包。周建斌是这家卤粉店的主人。他这个配料比较足，而且那个卤味比较正宗，味道很适中，润润的吧，吃到肚子里感觉再想吃一碗。卤粉乍一看有点像桂林米粉，味道则大相径庭。桂林人嗜酸，桂林米粉由里到外透着一股爽酸。衡阳人重味，卤汁醇厚入味。盖上几片卤牛肉片，配上酥脆的油炸黄豆，爽口的酸豆角，撒上葱花香菜，一碗卤粉让人满口生津，唇齿留香。这锅看似平常的白汤，却是用猪骨、牛骨、整鸡、五花肉六个小时熬制而成。周建斌的卤水都用这种高汤打底，鲜香可口。我们的卤水是用几十味中草药经过24小时熬制而成的。八角、桂皮、山楂、香叶、花椒，30余味调料不一而足。山楂去腻，党参回甘，香叶增香，每种调料都是周建斌长期试验调配而成。放入卤药包的高汤，继续文火慢熬16个小时。当雪白高汤熬成浓墨重彩的酱色，食材都烂熟成渣，这锅卤水才算完成了一半。要吃到好吃的卤牛肉，首先把我们配制好的卤肉配方放汤汁里面去。撇出食材碎渣，放入新鲜大块牛肉，继续慢炖4个小时，牛肉和卤水的香味互相交融。这样炖出来的牛肉入味，肉质细嫩，有嚼劲。盛出晾凉，便可切片备用。我喜欢吃他们这里的牛肉，这个牛肉特别有嚼劲，我经常加几块钱牛肉。还会带朋友经常也来，有时候晚上也想吃这个。炖完牛肉的卤水舀出静置，便是能让卤粉最甘甜鲜香的点金石。周建斌凭着一手卤水调配绝技，已经将一家小小的卤粉店遍布衡阳城乡。这家的卤水比较正宗，味道比较好。它是那个，好像是那个卤的比较久吧，那个卤。米不仅可以制作点心、主食，甚至还可以成为餐桌上的甜品。湖南省衡阳县地处湖南衡山之畔，这里有一种百年传承的手工芝麻糖，是当地百姓喜爱的零食。一大团已经熬好的糖被搅到短木桩上，王大茂开始拔糖。他一手一根擀面杖，左右开弓，快速将糖不断抻拔、翻腾、折叠。
拔塘最为点睛的一笔是打碱，经验老道的师傅行云流水。原本琥珀色的糖团在拉伸瞬间变成了麻灰色。三碱水就是糖脆素的作用。拔制完的糖粘性极强，要着力均匀地用力擀压成薄片绝非易事。制糖不光是技术活，还是力气活。夫妻俩通力合作，王大茂擀片，妻子手握长弯刀，麻溜地将整片压薄的糖切得大小一致，所有动作一气呵成，这是他俩默契和多年劳作形成的肌肉记忆。切好的糖用湿布润泽，裹上炒熟的白芝麻装袋就可以了。忙完前厅，王大茂又要回到后厨，还有一锅快要煮熟的新米。和酿酒一样，制糖也得选米、淘洗、蒸熟和发酵。普通精米经验百遍。这个大米是早稻米，早稻米做糖呢要好，又那个糖又多。不同于酿酒，制糖的发酵靠谷芽研磨成粉的酵饮，冬天没有稻谷，农家也会用麦芽替代。因为现在呢，生那个谷芽生不出来，这个是我们以前生好的，我们把它晒干，晒干把它个打成粉，再去搞那个糖。这个芽子也是甜的，通过这个发酵，那个糖就出来了。对，加水，不烫手的时候就可以了。太累了也不行。刚煮好的饭起到缸中，兑入冷水调温。加入打碎的谷芽发酵。这样把它盖住，发酵8个小时再拿出来，澄清液体渗出，这预示着糖化结束。你看这个这里水就是糖浆，把它压出来就是糖了。用布袋滤汁，王大茂用的还是土拌法，家里自制的土法榨机，利用杠杆原理压上石块，渗出的糖汁直接在锅里沸煮，等待最后的粘结成糖。凉一点就可以搅拌了。熬糖很费功夫，同方向不停搅拌至少10个小时，得保证糖不粘锅。如今这种重复高频的单一动作已经被电动马达顶替，人手得以解放。锅里正在熬制的糖浆就像融化的黑巧克力，细腻丝滑，炉火滋滋作响，糖浆咕噜冒泡。4斤米出1斤糖，一天最多做100斤，传统手工费时耗工，但王大茂一直舍不下这份古老传承的手艺。轻轻咬一口，
满口生香，余味悠长。米在衡阳为卤粉，在平江则被制成筋道的米面，与腊肉成为绝佳搭档。在这里，很多人的一天都是从一碗腊肉面开始，又从一碗腊肉面结束。平江县地处湘鄂赣三省交界，汨罗江穿城而过，这里被称为蓝墨水的上游，以山地丘陵地形为主，境内溪河漫流，山塘密布，植被覆盖率达到60%以上，物产丰富。平江美食讲究就地取材，保存原汁原味。平江的米面也与别处不同，保留了大米筋道醇厚的口感。这里是平江的面条厂，成堆的大米正在等待被加工为独具特色的米面。平江人选用口感更为粗糙的早稻米，以得到面条筋道的口感。大米磨成粉后，压制成一厘米宽的面条，晒干后便可食用。米面比一般面条宽，更增强了口感。筋道的米面与腊肉是绝佳搭配，米面的嚼劲中渗透着腊肉的回甘，一碗面也因此更多了一些袅袅不绝的回味。长寿的腊肉面选料大有讲究，这些被切成条状的猪肉全部来自本地土猪，而且只能使用猪臀部的全瘦肉，肉块均匀擦盐腌制，一条条挂在炭火炉上。熏制腊肉主要材料必须选用纯木炭，大火熏制2小时后就可以改小火慢慢烤制。经过烘烤，肉类中的氨基酸和还原糖发生反应，将肉本身的风味物质分解出来，木材本身的清香也进入肉中，腊味逐渐形成。现烤的腊肉被切成薄薄的小片，外皮棕红，内里鲜嫩，触感柔软，一刀下去便有丝丝肉汁渗透出来，光看着就让人口舌生津。大铁锅热油，切成薄片的腊肉下锅，当油和火将肉中的香味尽数逼出，再放入自家腌制的剁辣椒同炒，顿时椒香、肉香与辣香混为一体。倒入高汤，小火微炙，让高汤的鲜美和腊肉的芳香彻底融合。老板，来不来你们呢？好，请来。连肉带汤浇在面上的浇头，还带着热乎劲儿，将鲜味渗透入面与汤汁中。湖南人把盖在面上的菜称为码子，码子都是现炒，常跟着季节变化。如果要算湖南各地米粉面馆码子的数量，平江绝对能名列前茅。七八个大海碗的码子在大门口的长桌上依次排开，免费取用。从头到尾取一遍，码子能在碗里堆成小山，这也是当地的待客之道，不可失礼。你们找到那鸭来了，夹一口肉与面同吃，
平江人的一天才算完完妥帖。一口腊肉面便是一碗的乡情。除了米，平江人加工豆子的手艺也是一绝。湖南省平江县长寿镇也是有名的酱干之乡。村民方振兴家还保留着手工做酱干的工艺。在这里可以看到一颗黄豆经历重重工序变成酱干的奇妙旅程。平江本地黄豆粒大色均出浆率高，是制作酱干的绝佳材料。黄豆剔除石头变质豆粒等杂质，清洗干净便可入缸浸泡。每天清晨，方振兴都要早早起来查看豆子的浸泡程度。浸泡一整晚的豆子吸足水分变得饱满剔透，就可以上石磨磨制了。如今保存石磨的作坊已经不多了。石磨磨豆浆看似简单，其实是对力量和技术的双重考验。十几岁就开始给家里作坊帮厨的方振兴，对这些都熟忍于心。均匀地转动石磨，这是保证豆浆细腻饱满的关键。磨出的豆浆还要经历瘦身，通过100至120目细纱布的过滤，粗纤维和渣子留在滤布上，才能诞生牛奶般丝滑的新鲜生豆浆。过滤好的生豆浆倒入锅中，旺火煮至沸腾，再文火烧煮片刻就可出锅了。此时整个房间都弥散新鲜豆浆香气。然而对于制作豆腐来说，接下来才是最为关键的一步。熟石膏经过碾槽反复碾压兑水后，就成了点豆腐的独门石膏水。豆浆出锅后，用大提桶将石膏水和豆浆翻滚混合，依靠豆浆的冲击力让石膏和豆浆在短时间内均匀混合。20分钟后，雪白豆花凝固而成。如果说磨豆需要耐心，点浆需要速度与力度，而装箱考验的则是手法。豆花搅碎，均匀倒入木箱包布内，用包布裹紧全部豆花，动作要快，拢包要严，避免流散。这些方法依靠口传心授，流传百年。装箱完成后的豆花要趁热压榨，这种巧妙利用杠杆和滑轮组合的传统压榨方法，如今已不多见。经过40分钟，水才会被压榨干净。
丁香。浸透卤汁，彻底变身，初具酱干雏形。卤好的香干起锅后，均匀摊放在烤筛上。对于方振兴而言，制作过程中的每一步都需要一丝不苟。烘烤的关键在炭火的掌控，只有樟木、栉木烧制的硬质白炭才能放进方家的炉膛里。方振兴严密地监控着火候，火候太欠则酱干绵软无韧性，太过则容易焦糊。只有恰到好处的火候，才能使酱干散发出卤香和烤香混合的香味儿。新鲜出炉的酱干色泽黑中透红，是豆香、卤香、烤香的合一体，咬一口满齿留香。按照乡人的口味，淋上小磨麻油，加辣椒油、孜然粉、五香粉、蒜泥等调味料拌匀。一粒豆子的变身才算正式完成。之后，它变成了平江人行李箱里的标配。无论去往哪里，无论走多远，酱干都是平江人舌尖心头念念不忘的家乡味道。平江人把豆腐做到了极致，一粒豆子在这里可以千变万化成各种形态。而在浏阳，豆子则摇身一变成为佐餐的美味豆豉。清晨，浏阳河氤氲在雾气中，渔民收起最新鲜的渔获，一场盛大的乡间喜宴正待开始。何阳根自幼吃着蒸菜长大，如今已是名厨的他，常常受到乡亲们的邀请，为各种喜宴、寿宴操办蒸菜大席。但是何阳根知道，真正造就浏阳蒸菜鲜美的是那一味佐料——浏阳豆豉。豆豉是五味调和的美味，长沙马王堆汉墓中就曾出土过一罐豆豉。明代时，浏阳豆豉成为皇家贡品。到1930年，豆豉作坊36家，年产豆豉850吨，远销日本和南洋。叶建国是浏阳豆豉制作技艺的传人，几十年来，他一直在致力守护着浏阳豆豉那永恒的味道。制作浏阳豆豉最好的原料是浏阳本土的泥豆，在浸泡、蒸煮之后，便进入最关键的工序——发酵。
老式的发酵房仿佛是个秘境，没有控温器，甚至没有温度计。对大豆蛋白质转化过程的掌控，全凭工人日积月累的经验。然而，20世纪50年代开始，由于双季稻的种植推广，浏阳泥豆产量锐减。原材料缺失导致了豆豉生产停顿，豆豉制作技艺几乎失传。1981年7月20日，湖南日报刊登了一篇题名为《浏阳豆豉几时香》的报道。是年，当时的浏阳县科学技术委员会便将抢救和继承浏阳豆豉制作技艺列为重点项目。叶建国就是从那时起投入到恢复豆豉生产的工作中的。正宗浏阳豆豉的回归开启了浏阳美食的新时代。快切快蒸的浏阳蒸菜在快节奏的现代生活中独具优势，开辟出了湘菜快餐市场的新天地。而他们追寻传统、敢于创新的精神，也深深烙印在这日复一日的生活滋味中。无论是豆豉的鲜美、酱干的香辣，还是杯子糕的绵软、芝麻糖的甜蜜，简单的食材幻化成千般滋味，美食中透露着中国人最朴素的生活智慧。